退堂。好，下一把好好打鼠杰恩，反正就是一控制走位，然后右键拿来杀人，其实左键只是在抓挠痒痒，因为我一直用左键在打，有点不太，被吓到了，有点不太理解他那个输出方式是怎么输出的，左键右键左键右键，左键打到100%，然后右键左键打到100%右键，然后丢地板 ，OK， 我理解了。奇怪，玩家应该很多才对啊，为什么拍那么久？习惯就好。岛上啦，打软皮头一枪哦，这一定要打头吗？要怎么看这游戏？现在有多少人在玩？前往爱心做好攻击准备，选择英雄。我刚以为可以用物质，吓死我了。我们有难同当，哎，手杰恩是不好打法啦，但你得拿出诚意。他不太好，超难打，他的伤害在你只能用那个一，对不对？只能用那个右键去打。右键再哦。完美的计划都要有替代方案。试一下狙击。好，他这个虽然不用压枪，但是他的子弹好像也不是在正中间呢，这样合理啦，因为这样太强了。 我会守护你，别动。2个盾没了，有苍蝇，鱼坦一枪头，进去啊，进去啊！你要去哪里？我是状态，我们后排被吃，看他倒。拉倒，那个，哎，要醒了，完蛋，女坦，完了，女坦一滴，女坦一滴，没帮你，没帮你。我们后面被人回音，这一场打完，可能得重新服装一下。好，